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我有一个医生朋友告诉我，咳嗽的时候用大蒜加它一起喝，一杯5毛钱可以润肺止咳。如果不懂的人实在是太可惜了。最近的天气越来越冷，温度一直在5度以下，特别是晚上的温度更低，因此大家一定要添加衣物，预防生病。每到秋冬季节，天气都是比较寒冷，再加上空气质量也不好，稍微不注意就会容易咳嗽痰多。前段时间带着孩子出去逛了一圈，因为没有戴口罩的原因，导致第二天起床孩子一直咳嗽，本来想拿点药给孩子吃，刚好朋友来家里做客，他告诉我孩子吃药不好，建议我用食疗的方式来治疗，并且给我分享了这一款咳嗽的食疗方。本来我也是抱着试一试的态度，没有想到坚持1天喝2杯，连续喝了3天，咳嗽已经好了。今天我就把这个食疗方分享给你们，下面随着我的镜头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大蒜，我们把大蒜的皮剥干净。大蒜第一可以消炎杀菌，大蒜中含硫化物，具有强的抗菌消炎作用，对于多种球菌、杆菌、真菌和病毒具有抑制和杀灭的作用。第二，可以预防肿瘤和癌症。大蒜中的铢元素和硒元素可抑制肿瘤细胞的生长和繁殖。第三，可以预防感冒。大蒜中含有一种叫做硫化丙烯的蜡素，对病原菌和寄生虫都有良好的杀灭作用，可以预防感冒。第四，可以抗疲劳的作用。大蒜是含有维生素 B1 的食物，维生素 B1 与大蒜所含的大蒜素结合在一起，有很好的消除疲劳、恢复体力的作用。大蒜我们只需要用5-6颗就够了。剥好皮的大蒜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2块生姜。民间有早上3片姜，晒过喝参汤，每天3片姜，不劳医生开药方的说法。第一，生姜温中散寒，体寒怕冷的人可以吃一些醋泡姜，用醋的收敛之性，把生姜温阳散寒的作用充分发挥出来。第一，生姜可以抗氧化，预防癌症。生姜中含有丰富的姜黄酮和姜黄烯等物质，都是天然的抗癌成分，能够有效的阻止人体内细胞癌变，能够有效的抑制肿瘤。第二，生姜可以发汗解表、祛风散寒，适用于风寒感冒以及肺寒引起的咳嗽。第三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环。生姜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氨基酸有助于恢复和改善血液循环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危险。生姜可以防止动脉内脂肪沉积，降低心脏病和脑卒中风险。第三，生姜可以增加免疫力系统。生姜富含抗氧化剂的姜辣素，有助于增强人体免疫力，防止多种疾病，可以帮助减轻压力。生姜具有减轻压力和缓解紧张情绪的功效。第五，可以促进胃部消化。生姜不仅可以帮助消化和吸收食物，而且还能缓解过量饮食导致的腹胀。第六，可以通鼻防过敏。生姜有助于缓解普通感冒引起的鼻塞，也可以缓解花粉等环境过敏导致的呼吸道症状。生姜去皮清洗干净，把它切成片。为什么说生姜要去皮？皮是属于凉性，姜肉是属于热性，所以我们不要生姜皮，一定要去除干净。切好的生姜片放入碗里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半个小萝卜。白萝卜是一种非常常见的食物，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是非常高的。大家都知道白萝卜具有通气润肠的作用，适当的吃一些可以缓解胃胀，能够促进排气排便。第二，白萝卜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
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最重要的一点，白萝卜可以清热化痰。第二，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。秋冬季节空气干燥，天气多变，容易引起感冒。适量的食用一些白萝卜可以起到一定的预防作用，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的能力。另外，白萝卜煮水可以止咳化痰。平时人们出现咳嗽、痰多等不良症状的时候，可以把白萝卜切成薄片，放入锅里煮水，可以让咳嗽、痰多的症状很快就减轻。白萝卜切好之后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葱根。葱是我们日常生活中不可缺少的调味品之一。日常做菜我们都会用到葱白或是葱叶，而葱根会被大家所丢弃。第一，葱须可以解毒调味。葱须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表通阳、解毒调味的作用，主要用于风寒感冒、阴寒腹痛、恶寒发热、头痛、鼻塞、乳汁不通、大便不利等。第二，可以预防癌症。葱须所含的果胶可以明显的减少结肠癌的发生，有抗癌的作用。葱内的姜辣素也可以抑制癌细胞的生长。葱须还含有微量元素硒，可以降低胃液内的亚硝酸盐，对预防胃癌以及多种癌症有一定的作用。第三，可以增进食欲，缓解疲劳。葱须像洋葱一样含丙烯基硫酸，这种物质会刺激胃液的分泌，而且有助于食欲的增进。葱须清洗干净之后控水拉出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，把所有的食材全部放入养生壶里，然后加入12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按蒸煮的键煮上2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20分钟之后再加入一个红糖，红糖的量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，喜欢甜一点的可以多加一点。红糖性温，具有暖胃、缓肝、散寒、活血、舒筋、止痛的本领。如果家里有糖尿病的朋友也可以不放糖也不会影响汤的疗效，因为如果放了糖的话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小孩，喝起来都是比较好喝。这几种蔬菜加在一起煮一煮，都是天然的感冒药。煮好之后，我们把它倒入杯子里，就可以直接饮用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欢迎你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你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